我哋陆路边境口岸科嘅海关人员喺1月23日嘅早上，喺落马洲管制站截查咗一架入境嘅货车。当时呢架货车报称载有9个流动厕所。经检查之后，我哋发现不法嘅分子系利用最外层嘅2个流动厕所作为掩饰，并将怀疑私烟放喺最入嘅流动厕所之内。经点算之后，一共有203箱，共180万支嘅怀疑私烟，估计市值480万元，应货税值340万元。海关人员随即拘捕咗该名司机，同埋扣留咗该批未列于载货仓单嘅私烟。呢一单亦都系香港海关首次发现不法分子利用流动厕所作掩饰偷运私烟嘅案件。